朋友們，歐洲荒了，真的荒了！馬克宏來中國了，德國總理在排隊，英國首相也在排隊，就連好幾年沒來過的全都來了。歐洲三大國的領導人跟趕集似的扎堆往中國跑，這是什麼節奏呢？你們知道嗎？前幾年這些人對中國愛答不理，現在突然傳來了，而且更詭異的是，什麼他們全都趕在川普訪華之前來，為什麼要搶這個時間呢？因為他們被美國坑慘了，坑到連談判桌都上不去，坑到不得不向中國低頭。這背後發生了什麼？咱們今天就來好好聊聊，先把時間往回撥一撥，咱們看看以前是什麼樣的。疫情之前那幾年，2016年到2019年，中歐關係其實還挺不錯的。那時歐洲五大國英法德西意這些國家的領導人訪華，那叫一個頻繁。法國總統4年來了5次，算算看平均1年多就來1次。德國總理4年來了4次，意大利也是4年來4次。那時候中國和歐洲的互動真的是相當密切，尤其是德國、法國跟咱們的關係處得特別好。但2022年俄烏衝突一爆發，整個局面就變了，俄羅斯和西方的關係跌到了谷底，歐洲被美國深度捆綁，而中國呢堅持中立，不參與制裁俄羅斯。這下歐洲對中國的印象開始往負面走了。最直觀的體現是什麼？就是歐洲領導人不來了，你們猜怎麼着？從2022年2月俄烏衝突爆發到2025年11月，將近4年時間，法國、德國、意大利、西班牙這4個國家的領導人來中國幾次？呢2次4年才來2次，平均1年連1次都不到。以前呢1年好幾次。英國呢，英國領導人乾脆就沒來過1次都沒有。為什麼會這樣呢？一方面是美國施壓壓縮歐洲對華政策的自主空間，另一方面呢，歐洲自己也有很多顧慮，價值觀分歧、產業競爭、對俄烏衝突的立場差異，這些都讓歐洲對中國的態度越來越冷淡。到了2024年，歐盟決定對中國汽車徵收高額關稅，還向中國車企索取核心技術，中歐貿易戰眼看就要爆發了。那時候的歐洲還挺硬氣的。2025年2月，馬克宏接受 CNN 訪問時說：你們美國的首要問題是中國，歐洲是你們的盟友。你聽聽這話裏的意思，歐洲那時候還在跟美國統一戰線，還指望着美國能帶着他們一起對付中國呢。但歐洲萬萬沒想到接下來發生的事情會讓他們徹底傻眼。2025年2月16號，德國慕尼黑安全高峰會，這個峰會是什麼？是西方國家討論安全議題的重要場合。美國副總統曼斯去參加了，歐洲人以為曼斯會來重申美歐盟有關係，會來加強大西洋聯盟，畢竟這聯盟維持了幾十年了，是西方的基石呀。結果呢？曼斯上台就是一輸出罵歐洲不民主，說歐洲壓制言論自由，還說歐洲最大的威脅來自內部。歐洲人當場就懵了。更讓人震撼的是，什麼慕尼黑安全高峰會的主席克里斯托夫霍伊斯跟這位大西洋派的代表人物聽完曼斯的發言，直接在台上哭了。你們沒看錯，真的哭了。在台上一邊擦着眼淚，一邊說：我們不得不擔心我們的共同價值基礎不再那麼共同了。這話什麼意思呢？他擔心持續了幾十年的大西洋聯盟要被撕裂了，而他的擔心是對的。接下來發生的事情真的是一次比一次
很3月川普宣布對歐洲的鋼鐵鋁產品徵收25%的關稅，4月對歐盟實施20%的對等關稅鋼鐵鋁產品和汽車零件呢維持25%，到了5月川普更狠了威脅，要對歐洲產品統一徵收50%的關稅，50%是什麼概念呢？就是你賣100塊的東西到美國要繳50塊的稅，這誰受得了？歐洲被逼得沒辦法，只能簽署美歐貿易協議。協議內容是什麼？同意購買7500億美元的美國能源產品，採購至少400億美元的美國晶片，還要向美國投資6000億美元。你看看這個數字，7500億、400億、6000億加起來1萬多億美元，作為交換美國把對歐關稅降到15%，但鋼鐵鋁同相關產品仍維持50%。這那是盟友之間的貿易協定，這簡直就是不平等條約。但這還不是最狠的，最讓歐洲心寒的是俄烏問題。川普一上台就開始私下跟俄羅斯搞1對1談判，全程沒給歐洲透半點口風。渣們想想歐洲這幾年為了配合美國在俄烏問題上的立場，集了多少錢呢？上千億歐元援助烏克蘭，輸送了無數武器裝備，犧牲了自己的能源安全，還被幾百萬烏克蘭難民搞得雞犬不寧。歐洲付出了這麼大的代價，結果呢？川普直接把歐洲晾在一邊，與俄羅斯單獨談，連招呼都不打。更離譜的是，川普提出的那個28條和平方案，要求什麼烏克蘭割讓頓巴斯地區以及克爾松州和扎波羅熱州的土地，放棄加入北約和歐盟的訴求，還要限制烏克蘭軍隊的數量。明眼人都看得出來，這哪是和平方案，這就是逼着烏克蘭變相投降的城下之盟。歐洲徹底傻眼了，這幾年陪着美國折騰，錢也花了，人也死了，能源也沒了，難民也來了，最後連談判桌都上不去，這不是被當猴子耍了嗎？渣們再深挖一層，川普為什麼對歐洲這麼不客氣呢？答案就在美國剛發布的國家安全戰略報告裏。2025年12月5號，白宮發布了最新的國家安全戰略報告，報告裏明確寫到，美歐之間已經存在着巨大的價值觀鴻溝，歐洲大陸正面臨文明消亡的危機。你聽聽，文明消亡，這是盟友之間該說的話嗎？美歐的共同價值觀本來是大西洋聯盟的基礎，但現在歐洲越來越左，而川普是保守派，雙方分歧龐大到不同，不相為謀。而且對歐洲來說，不管是想推動俄烏停火，還是拉動經濟復甦、穩住供應鏈，都離不開中國的配合。到了這個地步，歐洲的外交戰略不得不再次轉向了，於是就有了現在的局面。馬克宏率先訪華，德國總理默茨敲定2026年初訪華，連好幾年沒有對華高層互訪的英國首相史塔默也在安排訪華。為什麼是馬克宏打頭陣呢？說穿了，他跟中國的關係一直維持的還不錯，由他牽頭鋪路最合適。馬克宏訪華要談什麼？核心議題之一是貿易失衡問題。2024年法國對華貿易逆差470億歐元，整個歐盟與中國的貿易逆差3045億歐元，這個數字可不少。怎麼解決呢？除了讓中國在核電、航空等領域多下單，就是讓中國在法國增加投資。馬克宏說的很清楚，法國希望透過專案和工業化戰略歡迎更多中國投資者。
將使我們能夠打破目前的惡性循環。其實馬克宏的訴求，就是整個歐盟訴求的縮影。歐盟既希望維持對華貿易，又希望縮小逆差，讓中國在歐洲增加投資，幫助歐洲實現工業復興。但如果中方不答應，那就加關稅。法國就是中國汽車進口關稅的主要推動者，還是取消小包免稅進口政策的主要推動者。2025年10月，歐盟正在考慮推出工業加速器法案。法案要求什麼非歐盟電池企業若想進入歐盟市場，需要共享正極材料配比電解液添加劑等核心技術。你們想想當年外籍資車進入中國，我們只要求合資，從來沒逼過他們交核心技術。歐洲倒好，又想談合作，又頂逼人。所以對於中歐關係的第二次轉變，最好還是謹慎樂觀。有意思的是，川普將於2026年4月訪華，而麥茨史塔默的訪華時間定在2026年1到2月，加上馬克宏2025年12月的訪問歐洲三國領導人的訪華時間，全部搶在川普前面。為什麼吃過被俄美聯手出賣，連談判桌都上不去的虧歐洲這次是鐵了心要搶先跟中國對齊，把該談的提前談好，該定的提前定好，免得中美談判的時候自己淪為背景板。咱們來看看這背後的本質是什麼。這波歐洲領導人扎堆訪華，其實是一場迫不得已的戰略調整。一邊是美國的大棒，一邊是自身經濟衰退、能源困局、產業鏈斷裂的三重壓力。不找中國尋求破局，就只能困死在美歐賽局的夾縫裡。但我們也要清醒的看到，歐洲很難放下骨子裡的傲慢。法國嘴上喊着要跟中國談合作，卻不鬆口。汽車關稅壁壘，德國盼望加強對華合作，卻仍在半導體、通訊等關鍵產業對我們處處設防。英國急着拉中國合作填經濟窟窿，卻還在人權、香港問題上取着小算盤，但大勢比人強。川普的國家安全戰略報告已經把話挑明了，美歐已經不是一路人。而俄烏戰場的泥潭、能源價格的高企、製造業的外流，讓歐洲的外交容錯率越來越低。國際政治從來沒有溫情脈脈，只有赤裸裸的利益算計。歐洲的傲慢或許還會持續，但現實會一次次教他們做人。在多極化的世界裏，沒有誰能靠依附他人活下去，更沒有誰能憑着傲慢躲過時代變局的衝擊。這波訪華是歐洲在大國博弈中為自己爭取生存空間的關鍵一步。至於他們能不能真正放下身段，跟中國平等對話，實現互利共贏，咱們拭目以待。好了，今天的內容就到這裏。如果你覺得這期分析有意思，記得點個讚，感謝你的觀看，我們下期見。